俗话说，一日之计在于晨，早上是养生的好时候，而早餐是非常重要的。早餐也会影响寿命的长短，大家在吃早餐的时候最好别犯3个错误。一、早餐吃得太早，很多人起床比较早，所以吃早餐的时间也会很早。吃早餐太早会给肠胃增加负担，对肠胃健康不利，所以建议大家吃早餐最好在早上7点到8点之间。2、早餐吃得太快。很多人为了赶时间，所以吃早餐就会很快，狼吞虎咽的，这样呢也容易给肠胃增加负担，并且如果早餐太烫，还会增加消化疾病的风险，所以吃早餐时要多注意。3、吃隔夜的饭菜。那很多人早餐会吃一些前一天剩下的饭菜，但是隔夜菜可能存在大量的亚硝酸盐，如果经常吃，也会诱发各种疾病，对健康不利。所以大家吃早餐时呢，要注意上面这3点。长期不吃早餐的人，肠胃呢也会受到伤害。如果想要养胃，建议大家可以常喝养胃茶，比如丁香茶、蒲公英茶，有利于肠胃的健康。我一觉醒来，感觉我好像长个儿了，但后来发现其实呢是被子盖横了。我妈都说我睡觉的姿势那是五花八门呐，横着睡、趴着睡、仰着睡。其实这些睡觉姿势都是比较伤身的。那今天我们就来说说女人睡觉时要远离的2种睡姿，一个是俯卧，一个呢是仰卧。俯卧呢，也就是趴着睡。俯卧睡觉呢，也容易压迫到我们的心脏，而且呢还容易使腰椎前凸，时间长了对身体呢有很大的伤害。而仰卧睡呢，会让全身骨骼和肌肉处于紧张的状态，不利于消除疲劳。而且仰睡的人喜欢把手放在胸部上，不仅会压迫到心脏，还会做噩梦，使身体呢出现不适的症状。所以女性朋友要远离这2种睡姿，或许相对来说呢会更长寿一些。还有睡觉的姿势呢，还是右侧卧会更好一些哦。有乳腺增生，少碰2种食物，多喝易水，避免乳房走下坡路。少吃腌制食物，腌制的食物中含有大量盐分，有乳腺增生的女性如果经常吃，很容易刺激乳腺，加重病情，对乳腺增生的恢复不利。少吃辛辣刺激的食物，这类食物不仅对肠胃健康不利，经常吃容易呢导致内分泌紊乱，加重增生，所以也要少吃才行。不过有乳腺增生的女性可以常喝一种水，就是呢陈皮泡水喝。陈皮有疏肝理气、通络散结的作用，女性朋友经常喝，能够帮助身体排毒，改善乳腺增生，帮助呢呵护乳腺的。生活中很常见，大多呢是因为饮食不规律和不好的生活习惯引起的。长期便秘会让体内堆积毒素和垃圾，不利于身体的健康。那经常便秘该怎么办呢？下面教大家一个方法，大家可以刮食指，拿出家里的刮痧板，从手指尖往里刮，先刮内侧，再刮上面，然后再刮外侧，这样每次刮100下，先刮左手，再刮右手。因为食指属于大肠经，所以这样刮食指可以疏通大肠经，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，对缓解便秘、预防便秘都有很好的效果。除此之外经常便秘的朋友还可以通过食疗来调理，就是常吃海藻类食物，比如紫菜、海带等等。这些食物富含膳食纤维，有润肠通便的作用，可以帮助清理肠道垃圾，缓解便秘。很多人上厕所排便困难，肚子胀挺，每次呢蹲到腿麻，可还是拉不出来，那你这可能是便秘了。那想要缓解便秘，可以做好2件事。第一个，要多运动，不要总坐着，适当的活动活动，多做些运动，可以促进肠胃蠕动，对促进排便有帮助。第二个，要多吃新鲜的蔬菜水果。那蔬菜水果中呢含有较多的水分，可以滋润肠道，对促进排便也有一定帮助。除了做好这2件事外，还有一个小方法，就是呢多喝蜂蜜水。蜂蜜中含有大量的矿物质、果糖、多种纤维素和碳水化合物。那经常便秘的朋友可以用蜂蜜泡水喝，有助呢润肠通便，缓解便秘，而且还有美容养颜的功效。墨子，你感冒了我也不知道可能是最近这天气比较干燥，总感觉呼吸不畅，还老咳嗽。那估计是感冒了。嘿，
还有可能啊，不是感冒了哦，也可能是肺脾两虚了，也就是啊，肺气不足、脾气不足了。不过呀，金秋有一果可是养肺的好东西哦。说的呢就是白果了。白果呀也是银杏果，是名贵的药膳。那白果中含有黄酮苷、白果酸、白果酚等物质，能止咳抗菌，改善血循环，帮助养肺润肺，还能够预防血栓。可以呀，经常用来泡水、制成糕点、煮粥吃。不过呀，白果有小毒，吃的时候呢，记住每天不要超过5克。有很多条经络，那今天我们就来说说胃经。胃经是管理肠胃功能的，如果胃经不通，脾胃就可能出现问题，出现胃疼啊、胃胀啊、消化不良等情况。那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方法，可以疏通胃经。这个方法就是按摩大腿上的胃经，就在我们大腿的正面这一段呀，就是了。这段胃经啊是比较容易堵塞的，我们可以将手半握拳，然后用手掌根部从上往下推这段胃经。推的时候用点力气，有疼的地方可以重点推一下，越疼的地方说明堵得越厉害。那每次推5分钟就行，每天坚持推一推，可以帮助疏通胃经气血的发源地。如果脾胃虚、脾胃不好，那么就可能会有气血不足的情况，使人啊气色也越来越不好。所以调理脾胃很重要，大家可以试试常吃下面的2种食物，或许能帮助到你哦。莲藕，莲藕是很有营养的蔬菜，我们呀经常会吃到。莲藕中含有的胡萝卜素、钙、铁等微量元素，有健脾养胃、凉血止血的功效，很适合脾胃虚的人吃。花生，花生呢非常的好吃，很多人啊喜欢。花生含有丰富的营养，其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、矿物质和多种人体所需的氨基酸，有很好的健脾和胃、理气通乳、补气养血的作用。那经常的吃一些，可以帮助延缓衰老，让你气色越来越好。啊？昨天你说下班去拔罐，你去了吗？去了，下班就去了。最近呀湿气比较重，这脾胃呢也有点不好。那拔完罐咋样啊？感觉好点没？我这呀才拔了1次，好像没什么效果。那得再去。我再去刮刮痧吧。脾胃寒、湿气重，别光顾着拔罐刮痧呀。那今天木子呀给大家推荐3种坚果。榛子，榛子中呢含有多种人体必需的氨基酸以及微量元素，经常吃能够帮助补脾胃、排湿气，对身体也有好处。腰果，那腰果营养丰富，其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各种微量元素，每天吃几颗也能够健脾养胃。核桃，核桃中含有很多微量元素，像脂肪酸和蛋白质，没事呢吃几颗也能够帮助改善脾胃虚寒。那希望木子给大家推荐的这3种坚果能够帮助到你哦。可以说呢，每家家里都有一个冰箱，虽然冰箱呢给我们提供了方便，但是也有一个弊端，那就是很多人喜欢将冰箱里的东西拿出来直接就吃，这样可是不行。时间长了，你们知道会给身体造成什么伤害吗？当当当当，那就是伤脾胃了。如果是脾胃虚了，身上会有2个表现哦。第一个就是脸色发黄、脾同血。如果脾虚了，气血不足，就会出现脸色发黄，而且头发也总是油腻腻的。第二个就是舌苔厚腻，大家可以伸出舌头看一下，如果舌头旁边有明显的齿痕，那可能就是脾虚了。那脾胃虚可以多吃健脾的食物，比如山药。山药中含有多种的消化酶、蛋白质、维生素等，那经常吃有促进消化、养脾胃、增气血的作用哦。山药呢还可以和红枣一起搭配，效果会更好。说到蒲公英，那真的是小时候很好的玩物了，那时候可真是遍地都是，尤其是用嘴一吹就飘得满天都是，真的是觉得好看极了。那谁能想到小时候不起眼的蒲公英可是有很高的药用价值呢？如果能把它和一些别的食材搭配在一起，好处会更大。1. 和山楂搭配，山楂呢含有多种有机酸和维生素 C， 有活血化瘀的作用。那蒲公英对加快血液循环也有帮助，所以它们一起搭配泡水喝，可以使血管更通畅。2.
和枸杞搭配。大家呀都知道，枸杞呢有养肝明目的功效，而蒲公英也有养肝排毒的作用。那将它们搭配在一起泡水喝呀，可以帮助保护肝脏、净化血液哦。那不知道这样的搭配你们觉得怎么样呢？大家如果还有什么问题，可以给木子留言哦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